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今天呢是想要继续给大家介绍这么一个我们的培乐多糖果工厂，然后这个是我们培乐多糖果工厂的第二部分。现在呢是要给大家继续介绍我们的这个糖果工厂呢是怎么做出来我们糖果的。这里呢是有一个我们旋转在一起的这么一个培乐多粘土。然后呢，我们是想要给它放进我们的按压器当中。像这样呢，把我们的按压器的粘土给它按压出来。大概就是按压这么个长度的这么一条橡皮泥，然后呢，我们要把它粘在一块儿，然后先要把它转一转，就像这样给它转，稍微的拧一拧。拧好了之后呢，我们在这里做一个大圈圈。没错，就像这样，然后稍微的给它按压一下，然后让它相互之间呢能够更紧密的连接在一起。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拿一个我们圆形棒棒糖的这么一个棒，然后呢把它粘在我们棒棒糖棒子的这个头上面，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第一个我们的圆形棒棒糖就做好了。然后看起来就是一个经典款。现在呢，我们可以再继续试一下我们的另外一种棒棒糖。首先呢，还是做同样的步骤，把我们的橡皮泥呢，或者是粘土呢，给它放到我们的按压器当中。然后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再拿另外一个我们棒棒糖的这个棒子，然后像绕麻线一样，把我们的这个棒棒糖呢给它绕在我们的棒子上，就像这样。然后呢，我们的第二个棒棒糖就做好了。现在呢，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这个糖果工厂的这个工具当中呢，有很多我们这样的一个小彩球。现在呢，就是想用这些小彩球，然后就给它压出一些非常可爱的糖果。然后可以看到这个盘子上呢有不同的这个模具。然后呢，可以随便拿一个我们这个小糖果的这个粘土，给它放到我们的模具当中，然后进行按压。然后呢，我们这里就做出了一个非常可爱的四边形的这么一个圆圆胖胖的这么一个奶糖。或者呢，我们可以给它做出一个三角形的糖。然后呢，我们这里还可以再换一个另外一种的模具盘，然后这里呢还有贝壳形、蝴蝶结形、心形和扁盘子形。然后这里我做了一个这个德国小面包的一个形状。
然后这里呢可以把它放成一个我们的这个贝壳形，就铸出一颗贝壳形的糖。好了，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视频。如果你喜欢的话呢，请给我们点个大拇指向上的赞，不要忘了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也可以在屏幕的下方呢写信留言告诉我们你们的想法。那么我们下期再见，拜拜。